大家好，我是西曼船长。首先我们看到的是电子海图的10倍速度回放。我们准备靠泊的是右侧的这个8号泊位，也不需要掉头，直接顺靠，非常简单的一种模式。就像我们汽车的侧方停车一样，路边给你指定一个车位，你把车泊进去就可以了。注意啊，不要刮擦边道啊，超出车位啊什么的。你看前后也没有车，马路上也没有车，很简单。但是呢，也最能说明问题。那今天我就带大家去现场看一下大船是如何靠码头的。首先是领航员登轮，那由领航员协助把大船带进去靠码头。领航员呢有专门的小艇接送，然后专门的领港梯上到大船来。我们看他已经上来了，他在跟港务台报告船舶的一些信息，他跟船长交换一些船舶的信息，做一些前期准备工作。我们看已经接近码头了，这时候来了2条拖轮。我们会因为是右边靠码头，所以我们左船头跟左船尾要把拖轮带到大船上，用拖轮的缆绳把拖轮绑牢在大船上，拖轮协助我们靠码头。那这个视角呢，是从船尾看拖轮是怎么带拖轮的。那我们船员已经准备好了，把引缆给拖轮，然后通过引缆把它的拖缆，把拖轮的拖缆拉到大船上，通过绞缆机拉到大船上，然后套在我们自己的缆桩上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拖轮就算带好了。一会儿在船头也是一样啊，船头也是一样的操作。那一会儿拖轮呢会顶推啊，或者是拖带啊，都可以。那现在距离码头越来越近了，快到码头边了。那我跟领港呢就跑到最右舷、最右侧，更方便的观察跟指挥。那这时候呢就要控制船速，把船速减下来。那我现在在用的这个就是船手的侧推器，功率是2700匹马力。侧推器的意思就是让船手向左或者向右推。我们看船首尾的拖轮也在协助配合，在顶推作业，把大船推向码头边。那我们现在回到船尾，你看船尾现在正在备缆绳。我们这么大的船呢，至少要带4根围缆跟2根倒缆，要把这个至少这6根缆绳都要备好，一会儿准备就要带缆绳。这就是备缆的过程，把它盘在甲板上，非常顺畅的能够送出去。那离码头越来越近了，我们根据实际情况是前进一点啊，后退一点啊，因为刚好要靠在这个8号泊位上。现在又是回到船尾视角，我们看距离码头越来越近，这个水手呢正在打撇缆。撇缆就是跟引缆的意思是一样，不过它前面有一个非常重的一个撇缆头，方便打出去。其实这距离是很远的啊，刚才这个水手的动作还算比较标准，应该打个40-50米是没有问题的。他通过撇缆，我们把大船的大缆，就是船缆送给岸上。那岸上由这个带缆车把第1根缆绳是倒缆，把这倒缆要带到缆桩上。我们看从船尾视角来看，好，它缆绳已经套在那个缆桩上了，我们看到了。然后我们船上就负责把它绞紧，拉紧了它，那船就不会前后乱跑了。船头也是一样，只要第1根缆绳上桩了，那我跟这个领港的心基本上就放一半了。那我们回到驾驶台的视角来看一下刚才这个动作是怎么进行的。我们看距离码头越来越近了，这船尾呢已经把这撇缆绳打到岸上去，然后通过撇缆绳把第1根缆绳倒缆送到岸上，由岸上的带缆工人跟带缆车，你看拖过来了，你看拖过来，拖到这个缆桩上，套在缆桩上。领港表情也很轻松了，所以应该
任务基本上就快完成了，剩下就是一些常规操作。风险最大的阶段已经过了。那这是带第2根缆绳，这是尾缆，船尾的缆绳。你看，通过缆车送出去，也是一样，码头工人把它套在缆桩上，然后我们绞紧。就是像这样的围栏，我们要带4根，是最普通的情况下。好，刹车打死。那我们说拖轮的什么作用？拖轮呢，它一直就是在帮助顶推。我们一般差不多带好的时候呢，就把拖轮解掉。我们看现在围栏4根已经带上了，那现在就是再带最后一根导缆。好，也带好了。把拖轮就解掉了，就让拖轮走了。这拖轮就离开了。我们看，这在驾驶台视角来看，2条拖轮就都走了。拖轮的作业已经完成。临港还跟我打招呼，工作圆满完成。